大家好，我叫西世豪，来自理想汽车。今天跟大家主要分享一下 Apache Linkis 在理想汽车的应用实践。今天的演讲主要分成四个部分，首先第一部分是我们为什么选择 Linkis， 第二部分是我们Linkis 在理想汽车的落地实践，以及我们落地过程中遇到了哪些问题和我们是如何解决这些问题的，第三部分是理想汽车在Linkis 在理想汽车产生了什么价值，第四部分是我们对 Linkis 未来的规划和展望。首先我们看一下第一部分，我们为什么选择 Linkis。 回答这个问题之前，我们先看一下我们为什么需要一个中间件。首先，随着公司业务的增长，上层应用和底层引擎之间的调用关系变得越来越复杂。第二是作业的配置比较繁琐，因为上层对接应用对接引擎的时候可能会有所不同，所以我们同种引擎的配置可能会不一样，这样会导致用户配置的时候学习成本比较高。第三是如果在上层系统没有进行限制的话，那么我们提交任务的时候就可以指定队列，这样很难对用户的资源进行管控。第四是我们没有一个统一的地方来存储用户的提交记录，这样我们很难集中管理和监控这些任务，也很难进行后续的一些任务分析。 Linkis 的出现就很好的解决了这些问题。首先，作为一个中间件， Linkis 连通了上层应用和底层引擎。第二是对于 Linkis 提交的任务，我们可以复用之前的引擎，可以节省引擎启动的时候带来的时间。第三部分是我们可以在 Linkis 后台配置用户可以提交的队列，还有用户可以使用的资源，这样可以做到对用户的资源进行管控。然后因为我们有了 Linkis 这个统一的接入，所以我们也可以在这儿做很多扩展，比如说我们可以做用户危险操作的拦截，也可以去优化一些作业的执行等等。 Linkis 对我们来说主要有以下优点。第一是它统一了调用方式，它对外提供了统一的接口，上层的对接引擎没有必要去了解底层具体的提交逻辑，可以简化开发。第二部分是统一了配置，就是各个对接系统的参数都是一致的，这样的话我们可以降低用户的学习成本。然后是引擎的通用参数，我们也可以在 Linkis 的后台进行统一的配置。第三是提交的作业我们统一在 Linkis 进行了持久化，这样可以集中管理和监控任务的状态，有助于后续的分析。下面我们简单看一下 Linkis 的架构。看架构之前我们先说两个基本的概念。第一个是 EC， 也就是 Engine Connector， 这个是引擎的连接器。第二个是 ECM， 也就是 Engine Connector Messenger， 这个是引擎的连接管理器，主要在那个中间的右半部分。Linkis 主要分三种类型的服务。第一种类型是微服务治理相关的服务，这部分主要是复用了 Spring Cloud 的相关功能，包括 Spring Gateway、Yorl 卡还有Fin 调用等等。这部分主要是做服务的发现和治理，然后统一网关，然后还有就是服务间的相互调用，然后还有就是公共治理服务，这部分服务为其他的模块提供了统一的配置，上下文管理、物料库、还有数据源管理，以及一些公共的数据库访问等等。第三部分就是中间的这部分，就是计算治理服务，这部分是 Linkis 的核心，用于管控整个作业的生命周期。Linkis 的作业的生命周期主要分成了三个部分。首先是提交，在这个过程中用户首先从上游系统提交任务到 Linkis 通过 Gateway 转发到 Entrance， 然后由 Entrance 调用 PES 的 Job History 服务进行作业的持久化，然后还会做一些拦截操作，比如说我们的参数校验、危险的操作检查，还有一些就是参数的替换等等。同时 Entrance 还会做用户提交作业的并发限制。接下来就会进入到准备阶段。
在这个阶段，作业在 Entrance 中被调度给 Orchestrator 进行编排， Orchestrator 会去向 Linked Manager 申请可用的 EC。如果不存在可用的 EC， 由 Linked Manager 负责选择一个比较空闲的 ECM 进行 EC 的创建。Orchestrator 拿到可用的 EC 之后，就会进入到第三个阶段，也就是执行阶段。在执行阶段，Orchestrator 会把作业提交给具体的 EC， 由 EC 连接底层的引擎进行执行。同时的话 ，EC 会实时返回返回作业的进度和状态，最终返回作业的并返回作业的最终状态。这样的话，就是整个作业的生命周期。接下来第二部分，我们看一下 Linkis 在理想汽车的落地实践。首先，我们是在2020年左右开始接触到 Linkis， 当时还是0.9点几的版本吧。我们在10月份左右完成了初步的验证，然后到2021年左右 ，Linkis 1.0正式上线。我们在后面就是10月份左右对接了公司内部的查询系统，然后第三部分，我们把公司内部实现的一些能力集成到 Linkis 上，然后完成了 Linkis， 然后完成了调度系统的对接。然后我们开始和社区的紧密合作，开始提供这部分代码，作为 Linkis 1.3.2 的功能上线。到今年6月份的时候，我们完成了1.3.2的功能验证，还有调度任务的迁移。稳定运行了一段时间后，到7月份，我们正式把其他的系统也切换到 Linkis 1.3.2 上。我们在 Linkis 1.3.2 上主要新增了以下的功能，第一个就是Spark Data Calculate 的功能，也就是数据计算的功能。这部分是构建在 Spark Circle 之上的功能，我们主要是通过解析 JSON 来进行 ETL 的相关的操作，这个是我们公司现在使用 Spark 的主要方式。第二个是我们提供了 Spark 提交炸包的能力，这个主要是因为我们历史的调度任务有很多用户自己封装的逻辑需要提交炸包。第三部分是我们支持通过 UDF 加载特定的通过 UDF ID 加载特定的 UDF， 这个主要是因为我们这里的 Linkis 用户主要是作为部门的代理用户在使用，所以如果一个用户上传的 UDF 有和我们的 EC 有冲突的话，会导致这个部门下面后续的 EC 都无法启动，所以我们开发了这样一个功能来验证 UDF 的可用性。第四个是我们支持了 Entrance 故障时的任务接管，这部分主要是因为最开始的时候我们这边的 Entrance 有一个内存泄露，然后我们最开始的时候也会经常在 Entrance 上做一些修改，所以会经常重启 Entrance。 Entrance 现阶段的话是一个有状态的服务，所以它重启的时候会杀掉上面运行的所有任务。这个前三部分我们已经在社区的 1.3.2 上正式上线，第四部分的话我们社区准备是在 1.5.0 上正式上线。简单介绍一下Spark 的数据计算功能。这个功能主要分成三个部分，首先是 source， 这个主要是从 JDBC 和 Fuel 读取数据然后注册成临时表，然后是 transform， 这个我们现阶段只支持 circle 操作，它可以直接从 Hive 读取数据，也可以通过 TySpark 从 TyDB 读取数据，然后和 source 中注册的临时表进行关联加工，最后是 sync 操作，它主要是把之前注册的临时表做持久化。我们的 JDBC 现在支持 MySQL、PostgreSQL 还有 TiDB、OceanBase 等等，然后 Fuel 文件系统的话现在支持 HDFS、注册 FS 还有 BOSS。 FuelSend 的话其实就是一个文件转发的功能，这个主要是我们首先把上面加工的结果存储到对象存储，然后通过用户提供的 API 进行转发。我们现阶段的话主要是用来做邮件的发送。我们 Linkis 落地的过程中主要分成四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Linkis 本身的部署，这部分的话需要根据实际的情况来申请机器，比如说我们这里的话大部分都是 Spark 任务，
Linkis 的话现阶段主要都是通过 client 模式在运行，所以这部分的话我们占用的机器会机器资源会比较多。我们在也会是经常涉及到扩容的问题，我们也是编写了专门的脚本来进行这部分的扩容，还有就是我们也编写了脚本来监控所有的任务，当这些任务有异常的时候我们会重启对应的服务。然后压力测试的部分主要分成两个部分，第一个就是瞬时的压力测试，第二个就是持续性的压力测试。首先瞬时的压力测试的话，我们大概一台机器的话可以扛住一秒钟100个左右的并发，但是不是同时执行的。然后持久化的压力测试的话，主要是我们统计了一下我们现在的并发，然后把这个基准提高了大概10倍左右。我们主要是模拟了5个用户在10分钟之内提交了10000多个任务。我们可以观察到资源的申请和释放，引擎的创建和销毁都比较正常，然后最终任务也都能执行成功。接下来是任务的迁移，这个主要是我们对接调度系统时候的一些任务迁移，主要包括 Hive、Python 和 Spark 相关的任务。然后是质量监控，这部分我们主要是采集了集群的节点本身的服务，集群节点本身的资源，然后还采集了集群的服务，还有一些提交的任务。我们在落地过程中主要总结了以下3方面的问题。第一个是我们跨版本升级的时候怎么让用户做到尽量无感。第二部分的话是我们插件的多版本，这个 Linkis 本身是支持插件的多版本的，我们这里的话主要是特别强调一下是 Spark 插件。第三部分的话是 Linkis 的指标监控，包括我们如何采集指标以及监控哪些指标。首先我们看一下 Linkis 的跨版本升级，我们本次的升级是从 1.1.1 升级到 1.3.2。 升级的过程首先会涉及到数据的同步，因为我们的 Linkis 是隔离部署的，所以我们同步的时候首先会把1.3.2 的会把要同步的表的 1.3.2 的版本自增 ID 首先会设置成为一个比较大的数值，这个我们需要根据我们的数据增长情况来进行判断。首先数据同步的话主要分成3个阶段的同步。第一个是初始化的时候的同步，我们首先 会同步用户的参数还有引擎的配置。第二部分是我们灰度验证过程中的实时同步，这部分主要包括 BML 和 UDF。 BML 的话BML 的话是物料相关的数据，这个主要是因为我们任务同步到 1.32 的时候，我们任务运行的时候会需要去加载对应的 BML 和 UDF。 第三部分就是任务迁移之后的同步，这部分的话可以根据需求去同步。我们灰度验证过程首先是在 Linkis 的集群上部署了一个 NGX 的代理，我们 NGX 代理的主要作用就是从请求头中解析 Linkis 的具体版本，然后转发到对应的集群上。这里比较特殊的是 BML 和 UDF 相关的一些规则，我们还是打到 1.1.1 上，这个主要是因为我们觉得在2个集群上同时维护相关的数据需要双向进行同步，这样的话会增加出错的概率，所以我们还是就是先打到 1.1.1 上，然后同步到 1.3.2 上。我们验证过程主要是和调度系统做配合，首先我们在调度系统的作业上配置 Linkis 的版本，然后生成实例的时候我们也会带上对应的版本，这样的话我们执行后续的操作，包括任务的提交以及后续获取任务的状态、获取任务的日志，包括 Q 任务等等，我们都可以打到同一个集群上。我们调度任务验证完成之后，我们就会通知其他的
系统进行进行接口的迁移。这样当没有配置打到 1.1.1 上的时候，我们会把 1.1.1 的配置相关配置移除，然后把默认配置指到 1.3.2 上，这样我们就完成了 1.3.2 的上线。后续如果还有版本升级的话，我们可以采用同样的方案。Linkis 插件的多版本，我们现在主要遇到的问题是 Spark 2.4.7 和 3.3.2 的 Scala 版本不一致。我们首先看一下插件的结构，以 Spark 为例，它下面是分成了两个目录，首先是 Dist 的目录，然后是 Plugin 目录。 Dist 的目录主要是做Spark 提交的时候需要加载的一些依赖包和配置， Plugin 目录主要是用来生成提交的脚本。我们首先以 Scala 2.11 去编译Linkis， 得到 2.4.7 的插件，然后再会以 Scala 2.12 编译，得到 Spark 3.3.2 的插件。最后我们会把 Plugin 下面 2.4.7 的栅包替换成 3.3.2 的栅包。这个主要是因为我们 Plugin 下面生成的时候是 Linkis Manager 去加载对应的栅包来进行脚本的生成，所以这部分的那个 Scala 版本需要和 Linkis 本身的那个 Scala 版本保持一致。但是 EC 执行的时候其实是需要和 Spark 本身的版本保持一致的，所以这部分我们就采用了这种方式来进行编译。然后我们数据的采集主要分成了三个方面，第一个是 Linkis 部署节点的资源信息，包括 CPU、 内存、硬盘等等。第二部分是 Linkis 集群的信息，包括各个服务 JVM 相关的信息，还有就是接口的请求相关的信息。第三部分是我们自定义的采集程序，主要是采集数据库中 ECM 可用的节点资源，还有就是任务的执行信息。我们统一通过普罗米修斯进行采集，然后通过 Grafana 配置看板。如果这些有问题的话，我们通过公司自研的一个猫头鹰告警平台进行监控和告警。以下是我们认为的一些比较重要的指标吧。第一个就是各个服务的存活情况，包括 UR 卡上注册的服务，还有就是各个服务的接口探活，还有就是数据库中 ECM 的可用节点。这部分主要是用来监控集群的健康状态和可用性，是我们认为的最重要的指标。第二个是 ECM 的使用量，这部分可以用来监控集群资源的使用高峰，用来做后续集群的扩容参考。第三部分是我们采集了各个阶段的任务，可以用来监控集群任务的提交和运行高峰，然后还有一些任务的异常情况。最后是我们可以周期去统计任务的成功率，这样的话可以去推动用户进行任务治理。接下来我们简单介绍一下 Linkis 在理想汽车产生的价值。首先，这是我们公司的一个简单的架构图，我们可以看到 Linkis 的话其实是做了统一的收口，然后下层 现在的话是支持 Spark、 Flink、 Hive、 Python 还有 GDBC 引擎。产生的价值主要是两方面，第一方面是业务上，我们支撑了公司大数据团队的业务分析，包括每天几万次的任务提交和在线查询。查询的数据包括车辆信号、智能驾舱、用户画像、财务、 IT 服务系统等等。在开发上，我们 Linkis 结合了上层应用和底层引擎，然后统一了对接方式和物料管理，还可以在后台进行资源管控，也可以在任务资源不足的时候进行重试等等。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对 Linkis 未来的规划。首先，我们第一个要做的事情就是在今年下半年把支持 Linkis 提交通过 Orchestrator 的方式提交到 K8S。 然后第二个的话是我们准备后续进行 Entrance 和 Gateway 的无状态化改造。然后第三部分是我们准备完善 SDK， 这部分主要是做 SDK 中访问接口的容错。第四部分是我们准备暴露更多的普罗米修斯指标，
用来监控后续的任务。然后最后一个是我们准备和公司的算法平台进行打通，包括后面执行 TensorFlow 还有 PyTorch。 好，今天分享就到此结束了，感谢大家。好，感谢西志豪老师给我们分享了在理想汽车选择 Linkis 的核心原因以及落地实践。那西志豪老师呢，现在在公司主要负责 Linkis 和 Spark 二次开发，然后大家也可以向西志豪老师然后进行一个现场的提问。到 K8S 这个能稍微展开一下吗？是说把那个相应的可执行任务或者是要提到 K8S 的 pod 去执行吗？还是说有数据要提交到那边去刺激化呢？这部分主要是分成两个方面嘛。第一个是直接提交炸包，这部分我们准备是做一个 Fabry 的客户端，然后去直接把那个 YAML 文件进行提交，然后做这个炸包的执行。然后第二个部分的话，我们其实是准备做一个中间程序，然后把那个EC 整个提交到 K8S， 然后把然后我们在EC 上申请单独的域名，然后注册到对应的 ECM 上，然后我们这样的话就是执行交互式任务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通过那个 ECM 转发到就是 K8S 的那个 EC 上。